这个要是练过的、开过车的，问题不大；要没练过的，还真是有难度。8分钟，限时8分钟。这算两进两出呗。到点了，该轮我了。你再牛，我的司机，我告诉你，到了考场一样。你不，你现在上那个高速公路上，那开大半挂的司机，那够厉害的吧？你10个，你让他来考试来，来考这就再重新考这个啥正常证考，几乎是没有能过的，因为我跟你说，考试跟那上路那完全是两回事儿。考试归考试，上路归上路。考试是硬性的，上路是弹性的。这是蓝天驾校，规模挺大的，这只是其中一个考场。这个姐姐报的是豪华班，5500，就是无限时的，可以无限时的练车。因为她年龄大了，家里还有拖挂，她爱人好像说年龄比较大，然后就得她冲上了，练了，这个教练说她练了20来个课时了。一个课时45分钟，因为豪华班这课时就不单掏钱了，要不加一个课时是200元，所以说不付。但是这练出来以后，这姐姐肯定是挺厉害的，到哪倒车肯定挺方便的，所以说练了还是有好处。功夫没有白下的，钱没有白花的。哈，看这蓝天驾校这车，这么多车，这都是考试车。啊，这是考试车，就考试时候用，练教练车在那面练着呢，那面是小车。然后外地有考 C6 驾照的，好像得把先把，但是在那个手机上那个12123上就能转过来，就是把你的户直接转，把你那个直接转到石家庄车管所，然后才能再报名考试，大概是那个意思。到时候具体我跟你咨询。他是先。从这儿，这是开始啊，现在他那位置开始，然后到到这个库，从这个库倒进来，然后再出去一下，然后再到到那个库再进来，然后再出去就 OK 了，8分钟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这会儿如果倒进来以后，是就是你这块啊，你看着，可以无限次的拉直倒，你多折腾两回也没问题，只要你不碰杆不超时就可以。它是时间是8分钟。看这就好像太多了，差太多了。哎呀，这教练也够辛苦的，这大天打着伞在外头，这要遇上这样的，年龄大学车是笨，人过30不学艺嘛，过去老话有，人过30不学艺，这可都快70了，你想想，再学这个肯定是有困难。哎，他要是进来，就是这可以能也能无限的拉直啊！这会儿能进来了啊！这哎，那又是打太死了，他就得拉直了，拉直再上。这教练说教20岁小伙教20个也不教一个老太太，这肯定这教练脾气好，这真是。是年龄大了没法，那你这个进不好进了，然后他这又打过去了，车方向打太死了。哎，想考试的，但是考练了以后肯定是有好处。就说这么多吧，拜拜了，拜拜了啊。